上個月正式建交的以色列同阿聯酋簽署一系列雙邊協議，兩國財長喺特拉維夫以南一個機場簽署四方面領域的協議，包括落實兩國免簽證旅遊、開辦商務航班、投資以及科技合作。今次亦都係史上首次有阿聯酋官員到訪以色列。以色列總理內塔尼亞胡形容呢一日繼續歷史，向各國展示和平共處嘅好處。 率團到訪嘅阿聯酋財長就話期望雙方加強合作。兩國喺美國斡旋之下，上個月簽署阿伯拉罕協議，同意關係正常化。美國財長姆欽今次亦都有到場見證簽署協議。